现在看网络上呢，出现了一位取名叫“星星兔”的神秘歌手，而他把大家耳熟能详的情歌串在一起哦，这个独特的嗓音，受到网友的注意。但是最特别的，当然还是他头上大大的兔子头套，他坚持不露面了，让大家更好奇了。穿着一身蓝色长洋装，戴着可爱的兔子头套，走在路上，让人想不多看一眼都很难。而当他一开口，歌声更是令人惊艳。想着你这样的甜蜜，让我开始相信命运，感谢地心引力，让我碰到你。听到了吗？清新又独特的嗓音一抛上网，立刻引发网友青睐。MV 场景换个不停，这位神秘的歌手一口气把大家熟悉的十几首情歌全都串在一起。自称星星兔的歌手来自香港，神秘的他说什么就是不露脸，要让网友保留想象空间。不过在二号晚间却意外现身西门町红楼广场拍摄新歌 MV， 被网友认出来，让他超开心。来到台湾，星星兔说他最想吃排骨饭还有臭豆腐。新歌 MV 最后转身拿下帽子还有头套，短发女孩这回到底会不会露出真面目，也让大家超期待。中立新闻王嘉玲台北采访报道。